我不懂哎，那高木希摆明就是很喜欢你嘛，你干嘛装作只是一般朋友呢？我看你对那高木希的印象也不坏嘛。反正哦，你一定给那高木希有什么错觉了，要不然他不会连台北的一生不做就跑回来了。我真的不懂哎，为什么男生跟女生在一起就不能只是好朋友，一定要当女朋友吗？好像离梦想越来越远了。从这个小渔港，真的有办法完成去伦敦学音乐的梦想吗？周六晚间九点，你是春风，我是雨。